为什么说深夜的炒面是味蕾的救赎？这碗超赞的炒面会给你答案。哎，好吃啊！非常棒。现在是晚上11点，我带你们吃一碗深夜炒面。还在巴拉比里棒。好久没拍过宵夜了，在广武门10字晚上有一家比较好吃的炒面，是个摊摊子。老板，2个炒面，还是做哈啥的？手机也卖过呀，面馆也开过。今天晚上能炒多少碗？就50分左右吧。你们吃，跟着你们吃。他家好吃不？可以。他家味道好。大晚上11点出来，就为了这一碗不一样的炒面。老板是10点半出摊，然后晚上1点半在地点2门口，一直到凌晨5点，很辛苦的。他炒面一个15，里面是带一个煎蛋。很久没这么晚在这样的环境吃饭了，今天还有点冷。哎，好吃啊！它风格不一样，这属于小众炒面，炒的也是这样的干面。尝一下特辣的，到底他们辣不辣？还挺香的，带一点这个炒出来特别香。哇，포장마차 같은 느낌이 나네 진짜. 와, 정말 포장마차. 와. 面的口感不是特别有弹性，但是味道来说非常棒。下次试试炒河粉。就在这个广武门的这10字，酱味特别香。炒面伴侣，它和外面的味道不一样，面条没有那么筋道，是有些柔的，但是它的酱料的味道非常好。这个天在这吃一定要快，要不就凉了。它里面是带肉丝的。我后面吃饭有环境，然后向军在给我打灯，最后一口。干干净净的，哇！ 이런 날씨에 이렇게 먹으니까 정말 대박이야. 广武门10字找这个老板，炒的手艺不错，真的大棒了。